那这样子垂直风切比较大的情形之下，它未来在接近台湾的过程当中，还有逐渐在减弱的趋势。不过目前呢，随着它逐渐的接近，我们在海上、陆上的警戒区域还是没有改变。陆上警戒区域包含了嘉义以南、还有南投以及花东这一带。那在海上的警戒区域，则是包含了台湾的东半部海面、巴士海峡、台湾海峡以及东沙岛海面。我们从路径显示预测图上面可以看到，台风它未来呢，在今天晚间左右就会通过恒春半岛这一带的陆地，并且往东北方向移动。这段过程也有逐渐在减弱的趋势，因此在明天的凌晨，今天深夜到明天凌晨左右，它就会逐渐减弱为热带性低气压。而在明天的白天往东北移动的过程，会进一步的变性为温带气旋。那这段期间的话，还是要留意台风它接近我们的过程当中，这样子的整个环流的风场会为台湾附近带来一些风向上面的改变，以及沿海还是有一些强风的情形。那我们从卫星云图从雷达回波图上可以看到，目前降雨的状况呢，其实在我们西边的这边的东北风还是相当的强劲，而台风的环流呢，大致上还是有为东部、东南部这边带来一些比较偏向东南风的情形。而在台湾的北台湾这一带，其实大家也可以看到，雷达回波比较偏向黄红色的这种比较暖色系的，都是比较强降雨的地方。在基隆北海岸的这一带，像是三芝这一带，其实是有比较小范围强降雨的情形，这个是一些比较偏向东北风，还有偏东风，以及当地的地形所造成的符合的影响。这样子的雨势呢，小时的雨量其实最大有来到55毫米左右，并且这样子的回波其实是比较偏向强回波，而且滞留在当地，还是要提醒当地的朋友多加注意，这样子降雨的情形可能会比较持续一些。而在花东的这一带，台风的比较偏向东南风，以及后续有点转成偏南风之后，在这边的降雨呢，除了山区之外，平地这边也要稍微的注意。那再来就是台风的一些外围的云系，也会为整个澎湖还有在南部的陆地带来一些降雨的情形。澎湖这边海面上面的回波上面比较偏强一些，那也会带来一些比较明显的雨势，后续还是要多加注意。我们从定量降水预报图上可以看到，就是今天的中午以前一直到下午的这段期间，可以看到这样子东风还有东南风所造成的降雨，花东的这一带降雨是比较明显的，而基隆北海岸也有一些局部符合的影响所造成的强降雨。至于在下午的这段期间呢，随着风场上面我们台风逐渐移动到台湾的南段陆地之后，风场上面东边转成偏南风，而在台湾的海峡这一侧是一个比较偏北风的情形，所以说在基隆北海岸到北部的这一带都会有再进一步的强降雨出现。至于到了周四左右，我们可以看到在这段期间呢，在偏北风的影响之下，北台湾、北部宜兰这边的降雨会比较明显，而后续呢，在东北季风的影响之下，其实在北台湾这边还是断断续续有一些降雨的情形。我们从未来一周的预测图上面呢，我们来看一下整体的天气变化。这个是在晚间的情形，我们可以看到，在今天晚间，台风通过台湾南段陆地之后呢，会开始往东北方向移动，并且跟北方这样子的低压带有一些交互作用的影响。而随着它逐渐往东北方向移动之后，会逐渐变性为温带气旋。那这样子的锋面系统持续发展之后东移，再随着北方的高压往东移动，所以在台湾附近呢，会有一波东北季风的增强。我们在周四、周五受到这波东北季风的影响之下，台湾附近呢还是有一些比较明显的风力的情形，而且在温度上面也会略微下降一些。而至于后续东北季风大约会在周六、周日这段期间减弱，不过周日晚起开始有下一波比较明显的大陆高压南下，这个时候的高压梯度呢，大约会在下周1、2左右南下影响到台湾附近，所以下一波呢的东北季风也会为我们带来比较明显的降温。因此，在后续的天气变化上面，我们可以看到，明天周四北台湾还是要留意比较局部大雨的情形，而后续呢，东北季风的影响大致上会在周六、周日这边减弱，随后到了下周1、2这段期间，东北季风再度的增强，所以北台湾又有一波比较明显的降雨。至于在温度方面，我们说到2波东北季风在明后2天，可能在台中以北跟宜兰花莲的这一带，白天的气温上面也会比较偏低一些，高温大约在25、26度上下，感受上面稍微有一些凉意。北台湾的清晨低温大约在20度上下。
后续这一波的降温会更加的明显，下周1、2左右，在整体各地的清晨低温约在15、16度到18度上下。那白天的高温也会有低于20度的情形，也提醒大家留意后续上面的温度变化。那最后呢，我们还是要再提醒一下，在今明2天，台湾沿海附近的风力还是比较偏强一些。随着东北季风持续的接续影响，所以说我们在沿海的空旷地区还是容易有这种平均风6级、阵风8级或是以上的强风。澎湖附近的风力上面可能会再更强一些。那在今明2天呢，最后我们还是要总结提醒，台风它今天逐渐的北上影响我们，并且在今天晚间左右可能就会通过恒春半岛的这一带。那沿海的风力上面呢，虽然台风逐渐的减弱了，但是在东北季风的影响之下，反而是一个逐渐在增强的情形，还是要多加的注意。那连续的降雨之下，我们还是要留意降雨上面的影响对我们山区道路还有一些交通上面的影响，提醒大家非必要就不要前往海边或是山区活动。以上是这一节的台风说明。好，请问在场